慈悲道场忏法卷第七，自庆第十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从皈依已，来之至德，可平断矣。忏悔则罪祸俱前，续以发心，劝讲兼行，愿解已解。逍遥无碍，岂得不人人踊跃欢喜？所应自庆，今宣其意。经云八难：一者地狱，二者恶鬼，三者畜生，四者边地，五者长寿天，六者虽得人身龙残百疾，七者生邪见家，八者生于佛前或生佛后，有此八难，所以众生轮回生死，不得出离。我等相与生在如来相法之中，虽不执佛，而庆事尤多。烦难之为语，罪在于心。若心生疑，非难成难；心若无疑，是难非难。何以知之？第八难云：生在佛前，或生佛后，是名为难。而城东老母与佛同生一世，共佛聚在一处，而不见佛，故知心疑是难，未必意识皆云是难，波寻怀恶，生陷地狱。龙文说法，便得悟道，当知不必再与人天，辩言非难，心苟不善，禀报不殊。六天之贵，坠落地狱；畜生之见，超登道场。是则心邪故，轻难成重；心正故，重难无碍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以心爱故，畜相成难。心能正者，则难非难，举此一条，在处可从。故知佛前佛后，无非正法，边地畜生，莫非道处。今若正心，
则无复八难，如其疑惑，则难成无量。如是自庆，事实不少。大众日用，不知其功。今略臣管见，是自庆之端。若知自庆，则复应须修出世心。何者自庆？佛言：地狱难免，相与已得，免离此苦，是宜自庆。恶鬼难脱，相与已得，远离痛切，是二自庆。畜生难舍，相与已得，不受其报，是三自庆。生在边地，不知仁义，相与已得，共住中国，道法流行，亲承妙旨，是四自庆。生长寿天，不知直福，相与已得，复述良因，是五自庆。人生难得，一失不返，相与已得，各获人生，是六自庆。六根不具，不欲善根，相与已得清净，向生法门，是七自庆。世智变聪，反成为难，相与一心，归平正法，是八自庆。佛前佛后，复为为难。或云：面不睹佛，又为大难。相与已能，发大善愿，与未来世誓拔众生，不以不睹如来为难。但一见色相，一闻正法，自同在息，路愿出畅，是贵灭罪，生人福业，不以不见佛故，称之为难。佛言：见佛为难，相与已得，瞻对尊相，是九自庆。佛言：闻法复难，相与已得，参福甘露，是十自庆。佛言：出家为难，相与已得，慈亲割爱，归向入道，是十一自庆。佛言：自利者义，利他为难，相与今日，一瞻一礼，普为回向十方一切，是十二自庆。佛言：汗劳人苦为难，相与今日，各自调勤，为善不懈，是十三自庆。佛言：读诵为难，我今识得披览经典，是十四自庆。坐禅为难，而今见有悉心定意者，是十五自庆。今日道场，同业大众，如是自庆，事多无量，非复若此所能宣尽。凡人处事，苦多乐少，一心一喜，尚不可携，况今相与，有多无碍，得此无碍，皆是十方三宝威力，一个至心，怀忆此恩，等一痛切，五体投地，奉为国王地主，土敬人民，父母师长，上中下座，信实谈悦，善恶知识，诸天诸仙，护世四王，聪明正直，天地虚空，
主善伐恶，守护持咒，五方龙王、龙神八部、诸大魔王、五帝大魔、一切魔王、阎罗王、泰山府君、五道大神、十八狱卒、并诸官属、广集三界六道、无穷无尽含情报时，有佛性者，至诚皈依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以慈悲心同加摄受，以不可思议神力护护整接，令诸天诸仙一切神王、广集三界六道一切众生，从今日去越生死海，到于彼岸，行愿早圆，具登实地，入金刚心，成等正觉。景元三宝的事宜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一复人人原念三宝，何以故耳？若是不知三宝，云何得起慈心，悯念众生？若是不知三宝，云何得起悲心救赦一切？若是不知三宝，云何得起平等心，愿亲同观？若是不知三宝，云何能得妙智证无上道？若是不知三宝，云何明了二空真实无相？佛言：人身难得，今已得；信心难生，今已生。我等今者归平三宝，而眼不见地狱恶鬼拔舌吐火之色，耳不闻地狱恶鬼苦楚热恼之声，鼻不闻地狱恶鬼波裂脓血之气，舌不尝臭秽腐败之味，身不触火汤炉炭寒冰之苦，亦常得知佛为无上慈悲之父，作大医王，知一切法为诸众生病之良药，知诸贤圣为一切众生看病之母，亦常警缘三宝护世，有时念处我常得知，我等今日虽不执佛，生在末法，具有信心，六根清净，无诸衰恼，悠游世性，往来无碍，此之圣报，莫非夙缘。三宝恩利，又令今世发菩提心，诸如此意，非可具说，岂得不人人报恩供养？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一切功德供养终罪，故经说言：唯念过去世供养为轻微，蒙报利暇劫，于福执世尊。又经言：摄欲报者，其塔经舍，灯烛翻盖，花香音入，种种供养，将来之事，自受其福。虽是供养，非报佛恩，欲报佛恩，唯发菩提心，立四弘誓，造无量缘，庄严身相，修净土行，是为智者知恩报恩。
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诸佛慈悲恩不可报，菩萨摩诃萨岁生又不能报万分之一，况我凡夫而能报者，众等唯当依经所说，立人为上，各个自心，五体投地，土为十方无穷无尽，四生众生，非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。南无释迦牟尼佛。南无德宝佛。南无应名称佛。南无华身佛。南无大音声佛。南无辩才赞佛。南无金刚诸佛。南无无量寿佛。南无诸庄严佛。南无大王佛。南无德高行佛。南无高明佛。南无百光佛。南无喜悦佛。南无龙布佛。南无意愿佛。南无宝月佛。
南无灭已佛。南无喜王佛。南无调御佛。南无喜自在佛。南无宝髻佛。南无离位佛。南无宝藏佛。南无月面佛。南无净明佛。南无无边身菩萨。南无观世音菩萨。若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以慈悲力普护众生力、大方便力、不思议力，令修禅众等普及法界一切有情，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闻三宝之名，常瞻三宝之相，常蒙三宝光明照耀身心，常蒙三宝慈悲福护身心，常获三宝神力拔济身心，常获三宝智慧开悟身心，悟无生忍正真实相，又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知三宝之音，常念三宝之德，常称赞三宝，常恭敬三宝，常供养三宝，常修建三宝，常护持三宝，常相续三宝，以此警缘三宝，报知恩报恩，人人各护六根清净，无眼圆明，是无量心，是无碍智，应念现前，六神通力，六波罗蜜，随心自在，尽未来具，饶益有情，行愿圆成，具灯正觉，忏主谢大众第十二。今日到场，同业大众相与，已能生坚固性，发菩提心，誓不退还，此事不可思议智力，以此心实智，诸佛称叹，今日为生随喜，愿未来世福德遭遇，舍生受生，愿不相离，自与菩提永为法亲，慈悲眷属，今见此法具，便成叨勉。
事无其解，身乖其行。亲发此意，十足精于视听，能人为示众，宾看交心。若不知计强音，而无以获圣妙之果，存之谬躁，心不忘善，既蒙念力，同为慈亲，养趋大众，降得道场，时运不留，或而垂脉，原形所迁，盛会难期，当自果立，兼以礼人，卓然排群，莫追后悔，法因经耳，功报弥劫，一念之善，永得之身，一向一致，无怨不惑，相与人人，各个自心，五体投地，皈依世间大慈悲故。南无弥勒佛。南无释迦牟尼佛。南无威德寂灭佛。南无受相佛。南无多天佛。南无须焰摩佛。南无天威佛。南无宝众佛。南无宝部佛。南无狮子分佛。南无极高行佛。南无人王佛。南无善意佛。南无释明佛。南无宝威德佛。
南无德乘佛。南无觉响佛。南无喜庄严佛。南无相继佛。南无相向佛。南无众焰佛。南无慈像佛。南无妙香佛。南无坚楷佛。南无威德猛佛。南无诸楷佛。南无人贤佛。南无无边身菩萨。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又呼皈依如是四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此道场同业大众，广集法界一切有情，同以菩提心，同以菩提愿，愿从今日尽未来聚，生生世世常为三宝眷属，同为智慧法亲，同为慈悲苦肉，同处修因，同处正果，音响相应，形影相随，庄严净土，立誓诸佛，同行同道，救护世界，接引众生，同力同作，法身本无二体，行愿一同一致，三生四智同得圆成，八戒六通同一自在，饶益将来，同登正觉。